《浪淘沙》宋·吴文英。灯火雨中船，客思绵绵。犁亭春草又秋烟，似与轻鸥蒙未了，来去年年。往事亦潸然，没过西园。凌波香断绿苔前，燕子不知春事改，时历秋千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雨中灯火明灭的小船里，因客居他乡而愁思绵绵。船外青草掩映的犁亭，由于雨丝的笼罩，仿佛是处在了一重秋烟里。天空中的鸥鹭似乎是与主人公定下山盟海誓的故人，年年总能相遇。回想往事，不禁泪流满面。不要再经过西园，当年佳人微步西园，香尘缕缕，如今一去不返，香尘三段。地上长满绿苔，燕子不知道春事已改，不时伫立在秋千上。